我的2楼变得好漂亮哦，因为天窗整个损毁了。2楼天窗掉下来，其他地方也乱糟糟，满地都是碎玻璃。再走到户外，铁皮散落一地，水塔不敌强风躺在地上，整个环境变得像废墟。这全是小犬的杰作。风好像整个是要把你的铁门撞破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外面一直有很低频的声音，甚至连耳朵都会觉得不舒服。对，我本来是躲在楼梯间，后来发现不行，我就是躲在厕所。刚好到那个台风眼的时候，真的风就安静下来了，风雨都没有，所以我就赶快逃出去。谁也没料到中部台风威力如此强大，兰屿测到台湾有史以来最高瞬间风速每秒95.2公尺，远远超过17级强阵风标准，更比高铁还快。兰屿的气象站呢，它本身的地形就比较高，所以它不是地面的风或是海面的风，它大概有300公尺左右，它的风速呢就比一般来的大。第二个呢是这个台风本身的眼墙呢非常的旺盛，可能有一些中小尺度的对流系统在眼墙附近发生，所以它远超过我们认知的台风。狂风暴雨之下，气象测站仪器全倒，民众生财工具船只在开元港有大约70%翻覆沉没，校园里游乐器材整座飞走，教室内设备、冷气也无一幸免。目前先请小朋友跟先能够在家安置，学生能够安全上课才能够复课。这个部分我们也跟中央请求支援，因为看起来校舍损坏的状况也蛮严重的。没有电，没有水啊，全部停了。也没有物资啊，这样可以撑多久呢？如果说兰屿的话，我们可以撑1个礼拜。眼前最大难题是满目疮痍如何清理。台东县政府表示，6号继续停班停课，也会派16位国军弟兄前往支援。大爱新闻台东综合报道。